了。姐，你是把我们俩扔家里，自己疯狂血拼呀？你要再这样下去，咱家可揭不开锅了啊！就是啊，你们俩想不想要你们的礼物啊？礼物啊，真的。我的呢？给我了。贝贝，哎，谢谢姐。怎么又没有你的呢？哎呦，还真有我的。你这什么呀？孕妇防辐射。行。姐，那个你跑一天了，够累的，我给你捏捏肩膀。哎呦，姐呀，我说你这是疯狂血拼呢啊！这可是失恋初期症状吧？谁失恋了？我今天正发工资了，高兴。我购物怎么了？不是你想不想要你的东西啊？哎呦！哎，姐，你怎么身上有点烫啊？嗯，怎么了？哪有烫啊？哎呀，发烧了！没有，不是没发烧，就有点小感冒。你们干嘛大惊小怪的？我回屋睡觉了啊。那这也是你们的，你们慢慢挑。得了，回屋睡觉去。我觉着我姐，这个属于失恋症状2期。失魂落魄，作践身体，这俩人发烧啊，分明是心里有股火。哎呀，哎，你别光分析了，人家里边病着呢。不是，我看看我的衣服。你进去看看去，你别看了一会儿。姐，你睡了吗？姐？睡了。啊，睡了你还能说话呀？那个姐啊，我要不然给长哥说一声，让他带你去医院看看吧。你干嘛找展啊？我没生病，我好好的，没事儿。干嘛呀你们？快回去睡觉。哎呦，他越这么说，我觉得心里越放不下展哥。不好，有点危险。我觉得我姐现在处于失恋的晚期症状了。哎呀，别卖关子了，什么呀？晚期症状就是要么终身不嫁不娶，要么随便找个人嫁了草草了事。姐，你开开门，咱还是好好聊聊，你再睡行不行，姐？来吧，赶紧把药喝了。我看你这个样子啊，肯定就是感冒了。怎么回事？把自己弄成这样？哎，我就有点头疼，没事。还说没事儿呢？你看看你，大白天的不上班，窝在我家，还说没事儿，谁信呀？哎，我说，你不会是跟那个展望吵架了吧？不是前2天你们俩不是去约会了吗？怎么样？他给你惊喜没？我那天给你发微信，你都不理我。没有惊喜，只有惊吓。怎么了？如果我跟你说，他真的就是个修车的，而且能为我做的，就是帮我改装一辆车，你觉得算惊喜吗？不是，你之前不是跟我说，他符合你那个18条标准当中的12条，而且说他是你榜单上的No.1呢？骗子，都是骗人的。小妮啊，我觉得吧，那个18条不18条这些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他对你好就行。我觉得其他的不用在乎这么多吧。我知道顾佳，你不同意我的观念，但我坚持了那么多年了，我不可能放弃。他不符合标准，我就淘汰他。我呢，我就像得了一场重感冒，我吃点药，过一段时间我就能好，一切都会从头开始。小妮，我今天心情特别不美丽，你陪我出去逛街吧。逛街？你这个时候还有心情逛街？你什么编的呀？你是？我真的有好多东西要买。先把药喝了啊！你看你这样，赶紧喝药。
您好，请问您是田雅妮田小姐吗？我是锦日颂的 Jeff， 很高兴为您服务。这是有人专门为您定制的午餐，清炒败火，参鸡汤补气，祝您用餐愉快。谢谢啊。祝您早日康复。喂，小聂，我在工作室门口。嗯。田亮说你生病了，发着烧还要工作，要不我带你去看医生吧？看医生，病好了呢？展望，你给我的这些，不是我想要的。所谓的这些标准，对你来说就那么重要吗？也许对你来说不重要，但它对我来说非常重要。我想过有品质的生活，这没有错。我做得到，但你得给我一点时间。给你多久？1年、2年、5年，还是10年？展望，我已经快28岁了。我想要在28岁之前把自己嫁出去，我想过上好的生活，这些你都给不了。我们不要再为难对方了，好吗？以后不要见面了。喂，素素，小聂，你身体怎么样了？你怎么知道？昨天预约临时取消，我很意外，特地问了一下，才知道你生病了。实在抱歉，我昨天……别在意，中午我已经让人给你送了工作餐。你身体不好，一定要注意饮食。有什么需求，随时联系我。不是，您为什么这么照顾我？这怎么了？我的话很好笑吗？
这样吧，晚上下班我来接你，咱们一起吃饭。再见。小妮，这是一张医美生活会馆的会员卡，这个会馆是我朋友开的，你尽管去，我帮你挂了号了，每个月只出诊1次的名医，去把身体调理一下。怎么了？有什么不对吗？在你心里，我是不是一个特别物质的女孩？当然不是，这是我的正常生活，我只是想把我的正常生活跟我的朋友来分享。分享？对，我很欣赏你。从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，我就觉得你身上有一种与众不同的上进心和一种聪明，让我非常难忘。哪个男人会欣赏女人身上的聪明跟进取心啊？这的确会让很多男人望而却步，但是我跟他们不一样，所以也愿意接近你，和你分享我的生活。小妮，你别误会，其实我对于物质生活没有什么偏见，我反而觉得那些物质女孩大多是男人造成的，因为他们在穷小子身上付出了感情，却没有得到幸福的回报，所以才会用物质来量化感情。锦绣呢？你的这点心意，已经把我的起居饮食都给包办了。这是我的荣幸，我很欣赏你，可以说是对你一见钟情，所以我很希望从今天开始，真正的照顾你的生活起居。苏先生，你不用着急回答我，慢慢考虑一下。我没跟你说过吗？我有男朋友。恕我直言，如果你们在一起幸福，他能让你的生活感到满足的话，我今天也约不到你，不是吗？行了，不说了，咱们先去吃饭，把身体养好了，我有奖励。哎，服务员，来杯一样的。来吧，给你喝一个。别以为排位赛拿了好成绩，正式比赛就可以掉以轻心了。要是我这次拿了第一，你有没有什么用啊？你比赛跟我有什么关系？那最近新出一些跑车，觉得怎么样？不知道，没有研究过。如果我拿了第一，我送你一台。王朵拉，你别闹了行不行？我没闹，你放心，我又不会让你开车。到时候我就做你的司机，全天候24小时随传随到。你要去哪我就陪你去哪，好不好？好啊，我现在要去厕所，你送我过去。朵拉，你疯了！你不是跟田小妮分手了吗？他把你甩了不是吗？你管不着。难道说你还喜欢田小妮啊？你也管不着。但是我喜欢你，我就是要跟你在一起。对不起，您继续。展望，展望，你等等我，我为你改变了那么多，而且我什么都听你的，我比谁都要了解你，比谁都要珍惜你，为什么就不能给我一次机会你是改变了很多，
你现在很棒，但你不是他。这是哪儿啊？带你去一个能够看到整个比赛全貌的地方。机会难得，走吧。哦。苏总。他来看了吗？
这不是来说，还是可以的。咱马上试一下。是不是动车了？经过允许了吗？我为什么要经过你的允许啊？啊，忘了给你介绍一下了，这是我新的赛车指导，这是展望。你好。请你不要跟我置气，开车不是儿戏。我没有儿戏，人家比你专业。从今天起，我正式把你踢出我的团队，以后的比赛用车都由他来负责，用不着你来操心。那我说现在的事，这台车不安全，它动力已经很强了，你还改发动机，出一切后果，你自己看着办。没有你，我照样能拿第一。走着瞧。把车拦下！啊！快！小妮，不用担心，没有什么大碍。对不起，苏总，我得先走了。你，走了。大勇哥，这都是我不好，都怪我，我都不听劝，现在闹出事儿了。先别说这些了，老站在里边。嗯。大夫，人在哪儿？大夫。万幸，头部呢受了点轻伤，现在正在处理，需要留院观察几天。头部没有什么大碍的话，就可以出院了。那我们现在可以进去看看吗？啊，稍等一下，处理完之后呢，马上就可以出来了。谢谢医生。大夫，他是个车手，比赛了。哇，赶紧来！田小妮，你来干什么？展望脱离危险了吗？大夫说没事，你放心啊。你还有什么脸过来？展哥根本就不想看到你，他看到你只会更痛苦。你给我走！哎，小妮，我扶你一下。田小妮就是个只认钱的拜金女，你根本就不配跟展哥在一起。我按照自己的标准谈恋爱有错吗？我追求我自己的幸福就卑鄙吗？对，里面躺着那个人，就是因为达不到我的标准，我不能爱他。可是我在追求我自己的幸福，我没错。别拍了！哎，我看了一下，你这一次的设计呢，都是一些复古的风格，所以我想了一下，妆容方面可能要多用咖啡色，这样的话，整体感觉就是那种60年代美国影星的感觉，你觉得怎么样？田小妮，说话呢，你听见没？对，你说的特别好，就是那种美国影星60年代的感觉。我甚至觉得应该更极致一点，比如我们可以做当年的那种海报的那种质感。你说说你啊，每次有服装要推啊，我都跟着忙前忙后，甚至比你还要操心。哎呦，我真的觉得我真的是国民好闺蜜，值得珍惜一辈子呀！棒棒的，不让你白忙，我有礼物送给你。哟喂，我就随便这么一说，还真有礼物呀。哎呦喂，哎，这
个可是那个会所的 VIP 呀！我听说那个会所光是1年的会费就得10万块钱，每次去最低消费起码也得2000吧。那要再加上点化妆品，那就没个上限了。那么贵呢？对呀。哎呀，那我后悔了，你还给我吧。等会儿，这么贵的东西，说吧，谁送给你的？苏汉。他送给你的，你干嘛不要啊？没有什么干嘛不要，我卡多，我不就想用不完吗？就给你啊。哦，我看呀，应该是因为这个是苏汉送的。可是呢，你的心里边偏偏又住着展望，所以收苏汉的东西吧，哎呦，扎手呢。堵不住你的嘴了，你不要还给我，真是的，收人礼物还不好好说话，你不怕扎你的嘴啊？行，我说点好的啊。那个，你说展望已经住院好几天了，你老人家就不打算移驾去看看他吗？你怎么知道我没去啊？那天我去医院了，结果呢，人家一堆朋友陪着，搞得我像局外人一样自讨没趣。你说说你，田小妮，我都不知道怎么说你。有的时候吧，你这个人真的是挺狠心的。你到底是谁的闺蜜啊？你帮着谁说话呀？你以为我想这样啊？那展望就不是我想找的那个人，那我们俩互相耽误啊，还不如快刀斩乱麻，断得越早越好。那这个苏汉给你的，是你想要的生活吗？反正展望给不了我，我现在都能想象跟他在一起以后的生活。你说作为你会怎么选？我当然是会选择我自己喜欢的人了。再说了，就你说的那些生活，什么娱乐、购物、做脸什么的，靠你自己的努力未必不能过，非得靠别人啊！我没说要靠别人顾家，可是我至少得找个跟我步调统一的吧。我们俩生活圈子太不一样了。我要找的那个人，一定是跟我步调统一，还能互相升级。升级？说吧，你说的那个人是苏汉吧？反正不是展望。您紧一点。长哥回来了！哎，长哥回来了！长哥！师傅，恭喜你康复归队。穿成这样，这2天偷懒了吧？其实我今天是来跟你告别的。告什么别？我爸他不同意我再赛车，明天起我就要去他公司上班了。你决定了？这次闹了那么大的事，还连累你住了医院，我这心里啊实在是过意不去。你都没有怪我，我都已经很感激了。我干嘛要怪？啊？不是，哎，你们一个个的，我是小事儿小伤，至于吗？吓成这样，我就出这点事儿，你们车都不碰了，就这点出息啊？我这只是暂时退隐江湖，你交给我的所有东西，我绝对不会丢的。快收点，自己保重啊。
你也是。我觉得这个腰线的位置要往上提，大概2公分吧。这个蝴蝶结倒设计的还不错，但是应该还再往右一点点。Vincent， 哎，你怎么来了？妈咪在吗？你妈咪今天是出差去了呀，你不知道吗？不知道啊。你先看一下，那我帮你跟妈咪打个电话好不好？嗯，来。先坐着啊。喂，白总，您现在在哪儿呢 ？Vincent 来工作室找你。我的飞机晚点了，现在还在机场呢。你先帮我照顾我儿子，告诉他我尽量争取今天回家陪他吃晚饭。我现在信号不好，就这样吧 ，OK？ 你妈妈飞机晚点了，现在赶不过来，你要不然在工作室玩一会儿，等她好吗 ？OK， 你放心，我不是小孩子，不会给你添乱了。哎，你要喝点什么？养乐多还是矿泉水？给我杯咖啡吧。咖啡？小朋友怎么能喝咖啡呢？喝养乐多好不好？好吧。你说你妈妈平常工作那么忙，还把你照顾得那么好，她真的很了不起。是啊，可是今天我本来打算去森林公园写生的，现在看起来应该是来不及了。你真的很想去吗？要不然我陪你去。但是你妈妈不会介意的，不如我们发个短信告诉她。喂，哎，苏总，你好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我今天没空，我现在正在陪白总的宝贝儿子。是苏汉叔叔吗？Uncle。啊，你们认识啊？我们可是老朋友了。哦，你等一下。啊。喂 ，Uncle， 我在妈咪工作室，这一点都不好玩。本来我打算去森林公园的。真的吗 ？Hey, you are so cool！Uncle 说他这就来接我们。喂，苏总。小妮，今天天气不错，我一会儿带你们去郊外走走，踏青写生。来，小妮，尝尝我的手艺。哦，这么快就烤好了？在国外的时候，我每周都会约着朋友去郊外 barbecue 的。真想不到你还会做这些。一会儿我教你怎么样烤出最棒的羊排。好啊，那我给你当助手。好。Vincent， 你看，烤了什么？哇，好香啊！要不要吃一个？来，怎么样？好吃。我真没看出来你对小朋友还挺耐心的。其实我很喜欢小朋友的，不管是多大的小朋友，我都把他当朋友，所以他们愿意跟我亲近，是吧，Vincent？来。好，谢谢。Vincent，你刚画什么了？能给我看看吗？可以。
来看一看。哇哦！哇，很棒很棒。如果在这里有我们3个人，那就是 perfect。你要是不拿这幅画交作业的话，我真想让你把它送给我。等我交完作业也可以送给你啊！真的吗？真的，太好了。你为什么要这幅画？我就是觉得小朋友的眼睛看到的世界很有趣，很单纯、干净。虽然大家现在都很喜欢用手机拍照片，可是我还是喜欢这种用画笔勾勒出来的世界，它很生动，也很真实，非常有质感，是吧？小聂，其实你微笑的样子真的很美。这是哪儿啊？这是我家。白总刚下飞机，在赶过来的路上。我想让 Vincent 的少女再睡一会儿，正好车也没油了。你也上去坐坐吧。好。大叔，车该加油了。好嘞。你房间那么大，平时你就一个人住啊？我父母常年在国外，有时候会回来住2天，基本上大部分时间都是我跟达叔。其实还蛮冷清的。这小子肯定今天玩累了。是啊，你陪他玩了1天，你也累了吧？我还好。苏先生，摩西。好的。你好像很会照顾小孩子。小聂，其实今天陪你们画画、踏青、烤肉的时候，我突然有一种家人在身边的感觉，真的。你看我的房子这么大，看似里面什么都有，其实它就是一个房子，还不能称为一个家，因为还缺少一个女主人。哦。你明白我的意思？他是向你求婚。时间不早了，我要先回去了。小聂，你等等，小聂，是不是我说错话了？今天的烤肉、踏青、画画，车子没油，请我进来坐坐，这一切都是安排好的吗？不，你误会了。你以为你是我老板，开名车住豪宅，会烤肉会画画，多么完美的男人！如果从你嘴里面说出来这个豪宅里缺少一个女主人，任何女孩都不会拒绝的，对吗？小妮，你真的误会了我的意思。我承认，
你的条件非常好，会让所有女孩心动。可是，在你眼里，我田小妮就是一个爱财的拜金女吗？如果你认为这是吸引我的条件，那你错了。